景文科技大学艺文中心举办2022爱恋茶香深秋的春闹舞主题创作联展，邀请了17位在地艺术家共同展出。艺文中心主任黄崇兴表示，在高教深耕计划的支持下规划了这次的展览，筹划过程思考着如何与地方连结，因此以过去曾经兴盛的茶产业作为主题，希望重温旧时美好，同时将茶文化和艺术相结合。虽然我们的茶叶茶农已经在缩水在变少，但是我们的茶的品质非常好，大概是居全国之冠了，可以这么说。那我们希望我们能够把过去的美好能够唤醒，然后呢进一步呢来推展，以这个的作为基础来推展其他周边对茶文化的这样的品味，然后提升所有人在地住民对在地的认同，以及对文化的深层的咀嚼。在开幕茶会上，景文科大校长余地表示，这次展出的另一个意义是接续多年下来的春闹艺术联展，再次看见众多在地艺术家聚集在一起，相当令人感动。到了春闹三哦，我们景文科大才加入。为什么？因为那时候我在担任人社学院院长的时候，因为我们有这个拿到教育部的 USR 计划，我记得那个计划大概是200多万，好，所以在这个计划底下，我就把我们在地的艺术家就一起结合在一起，然后就开始有了春闹三，然后春闹四跟春闹五哦，今天是春闹五，所以非常非常的感动。以茶文化为主题，17位艺术家以不同专业的艺术创作，让茶文化的展现有了各式的形式创作，包括麦传亮老师的陶艺作品、陈丰贤老师的雕刻创作、陈梅娇老师的水墨和拼布作品等等。其中擅长牡丹花卉绘画的吕玉环也特别为了这次的展览进行创作，画出不同以往的作品，他笑说让他激发了自己的潜能。非常感谢景文科大有这个机会让我尝试另外我自己的专长以外的一个功课，让我肯定自己，也非常开心能够多一次的有一个展示。除了水墨书画、陶艺等精彩作品外，这次受邀参展的还有纪录片导演廖武佑，在他的填调之下，以纪录片的形式拍摄了安坑目前唯一仅存的茶厂，以影像带领大家来看时代变迁下的安坑茶。就查了一下说安坑这边有没有在地的茶这样子，然后就查到说安泰，就是在安泰路上有个安泰茶厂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说跟这次的主题蛮适合的，就是他也是在种植那个文山包种茶的部分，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拍这样的主题，然后让大家可以看一下说安坑唯一的茶厂。2022爱恋茶香深秋的春闹舞主题创作联展从即日起展出到11月16号截止，集结了17位艺术家以多元形式创作，将早期安坑茶产业透过了当前社会设计潮流激荡出不一样的艺术响宴，欢迎民众前往欣赏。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